55号台中市汪以文。56号高雄市詹涵蜜。57号高雄市王千游。58号高雄市林典荣。59号云林县谢国韶。60号云林县金伟杰。61号台东县谢问娟。赛道不要挡，赛道不要挡。第四名的选手，第四个完成游泳战绩的选手，即将要上岸，来看一下他的号码。这是26号，来自彰化县的吴全泰，第三。
61号，来自台。好，台中市的香丽雅选手加油！33号林明宪、张景祥选手加油！来自桃园县的陈志勇选手也完成了游泳这个项目。赛事的第一位是53号张佳佳，来自台北市；61号台东县谢问娟。现在上岸的是离职组57号，来自高雄市王坤柔。离职组60号，来自云林县孙厚全。减速，减
是女子组，54号来自新北市林小瑜，加油加油！要爱护看到了哈，直走直走。他有带。哦。一路跟着他拍。哦。带那个急救镜头去。后面可能会带他。好，等一下，后面要来了。直走直走直走。
转弯小心哦，转弯小心。转弯要小心，转弯要小心哦，转弯小心。哎，路前已经灌了。转弯小心，转弯小心。转弯小心。Thank you.